屏东的公车是小黄正式上路，外观就和一般计程车没什么不一样，但小黄副驾驶座装设 LED 识别，显示路线编号以及名称，还贴有贴心巴士的标示，可以让民众清楚的辨识，而且和公车一样有固定路线、站牌以及班次表，就连收费也比照市区的公车费率来计价。动线嘛，我们就是从8点到下午17点嘛，就是像从我们大洲里以大洲里为例，我们就8点要沿路一直经过那个火车站，然后医院，还有县政府。那如果中间那个等于说一起站的时候都坐满了，所以我们会随时等于说我们有个服务专线，就会到时候我们就随时来补车子过来。公车是小黄于周一至周五行驶，国定假日及春节期间不营运，每日往返共8个班次，社区端点出发时间为8点、10点、1点、3点，市中心端点发车时间为9点、11点、2点、4点。五条路线包括701大洲线、702玉城线、703大湖线、705老潭路线、706轮上线。从各社区出发后，沿途都会停靠的站别包括屏东车站、保健医院、县政府、基督教医院以及屏东医院。很好，很好，真的很好。他刚好现在有这个，随时一天有4班，那就很方便了。里长说，过去社区没有公共运输，很多长辈没办法外出就医，以往都靠救护车送医，现在有了这项服务，对乡亲来说是很大的福音。而除了以便利的公车是小黄代替公车服务，县政府同时也规划了3条市区公车路线，以环保的电动巴士服务，让屏东市棋盘状公共运输路网正式成型。县长潘孟安推着身障朋友体验电动巴士，空间宽敞舒适，安全又便利，还有充电服务，身障朋友大赞实在贴心。轮椅的固定4个绳子嘛，加上身体一个5个，对我们的安全考量都很完善，而且那个下车铃也是很完善的。潘孟安说，因应不同的需求做不同的运输搭配，希望能够摆脱偏乡地区交通不便的宿命，未来也会持续和交通部合作，将贴心巴士的经验复制到其他乡镇。目前规划了所有的公共汽车呢，都所有的路线都要进入到每一个乡镇，那这样呢才能到偏乡的人才不会背负这种没有交通载具的宿命。所以这样盘质检核之后，我们来所善之区的屏东市呢，让整个郊区跟市区呢，怎么样做垂直整合？屏东县政府是在交通部发展公共运输啊，全国的模范生啊。那刚才所提到的哈，就是说在去年的春日哈，从中巴然后九人座到今天看到用计程车来当公车哈，那我们是觉得充满创新，那也让我们来都是非常的耳目一新哈。肯定屏东县政府的用心，王国才也允诺未来在公共运输资源，交通部也会继续全力支持。屏东新闻蔡丽华、魏德伟采访报道。